的小李飞刀，将军做客时尚健康，新戏饰演豪门大亨，将军有话要说。他现在老婆孩子不是他的，孩子可以不是一个老婆，怎么不是他的？所以这个媳妇儿我还没碰过呢。小收纳大学问，你能猜到这些新奇的收纳工具是什么用途吗？哦，我知道了，就是你写一张纸，对，真热的时候可以烧的。不要错过本周二晚时尚健康，我们给你答案。你可以登录时尚旅游网站，下载旅行攻略，分享旅行图片，找到志同道合的旅友。你还可以免费下载时尚旅游电子杂志，我们还为你提供实用有趣的旅行资讯类电视节目。时尚旅游，旅行开始的地方。时尚健康自2000年创刊以来，持续引领中国健康时尚风潮。作为中国健康生活杂志领导品牌，已成为可以读的健康、可以看的健康、可以玩的健康，您的全方位健康生活伙伴。时尚健康带您走进健康最时尚时代。时尚健康，欢迎大家收看由时尚集团和青海卫视共同为您打造的国内第一档高端健康服务类栏目《时尚健康》。同时呢，我们的节目也是和时尚健康杂志同步的一档栏目，所以在这里要提醒各位了，每周二的晚上记得要锁定青海卫视收看我们的《时尚健康》。哟，今天你怎么了？看不出来吗？这带了把刀来是要行凶吗？这不是普通的刀啊，你要知道这是小李飞刀的飞刀。小李飞刀，哎，说到小李飞刀的话，可能很多观众朋友都跟我一样，非常迷恋剧中的那个李寻欢的扮演者。还真是。当然我觉得他真的是迷倒万千女性的一个心目中的一个完美男人的形象。你知道说到李寻欢这么一个角色形象的时候，你会发现他不只是万千少女的梦中情人，他同时也是万千少男的心中偶像。真的，所以还等什么呢？让我们用掌声有请我们心目当中永远的小李飞刀李寻欢的扮演者，欢迎张晋大哥。是那么玉树临风，英俊潇洒。拿的明明就是飞镖，不是飞刀。好，当时拍戏不是这样的刀，对不对？绝对不是。当时什么刀啊？是一把小关刀。哎，对，我记得其实是有弧度带弯的，不是两侧都有这种锋刃的。说这么多都没用，不如我们现在一起来回顾一下当年小李飞刀中我们的焦恩君大哥的精彩表演，好不好 ？OK， 大哥，这乃是李云的房契和地契，送给大哥跟世英。作为新婚之礼。那你以后要住哪里？我与仙儿浪迹天涯，快活似神仙。一直关心别人，你有没有关心过你自己呢？又有谁会在乎我的生死呢？我在乎。小红，大哥，我求你，你快走好不好？就算是为了我。表哥，我走了。十一，我不管，反正我是来照顾李大哥的。不对啊，媒婆应该是照顾新娘子才对的。反正我这个媒婆是来照顾你的。这世界上任何东西都可以埋藏，唯独这个记忆是永远也没有办法埋葬的。其实这部片子我觉得看完以后这么多年，我心里一直有一个纠结的地方。是纠结自己没有去演里面的女主角吗？没有啦，我觉得纠结就是这李寻欢真的是很多女人喜欢他，跟很多女人都有这个感情戏，但是你为什么会把这个自己最心爱的女人拱手让给自己的兄弟？你可以打个电话问古龙先生。所以这是原著里面讲的。对，那你当时演的时候是以什么样的心态去演的？其实我们都是忠于原著，但是由于拍摄的这个场景啊跟天气，其实小李飞刀李寻欢出场的那一幕是下雪。不可能。那你知道看电视跟那个跟小说是完全不一样的感觉。小说的话写了你会有很多想象的空间，但电视没办法，所以拍摄的时候有一些武术导演会绞尽脑汁去想一些这些动作。
我们看到现在身后其实就是这一次小李飞刀啊，当年当中的一些剧照哈、啊，每一个人物。最中间当然是李寻欢，对李寻欢，就是林诗音，林诗音是应该就是最爱的那一个。林诗音他，我在想，林诗音是你的最爱，还是金鸿仙子是你最爱？这个和这个是吧？我觉得应该是阿飞吧。阿飞，是应该跟阿飞是兄弟情吧？重情重义，我觉得男人的感情更超过于男女之间的情。那在现实生活中，焦哥是这样的人吗？就是把友情放在第一位。那你做你女朋友不是很辛苦？我还好啦，但是不一样的兄弟情。你不要把我们都扼杀了，我们这儿全都是电视机前观众，全是对你都是完美男人的这样一个形象。不是，女人跟对女人的感情是不一样的，那是一种责任。对兄弟之情是义气，就是跟你在一起的女人必须具备这个。对，如果是你的男人是这么重情重义，他绝对不会去辜负你的。我想应该是这么去理解。不过现在好像听说焦哥现在是单身哦，那有没有就是心仪的然后择偶的条件跟这些女性的朋友分享一下？应该还好吧，就是看缘分了。就一定要你觉得现实生活中要理性，我不喜欢头上插把扇子，虽然夏天来了我比较喜欢传统一点，哦，传统，然后持家。持家，然后温柔型的，对，温柔型的。其实我们看照片会发现啊，就是，当时演小李飞刀李寻欢时候的焦哥，应该现在我们讲那句词特别流行，叫花美男。所以后来在演角色的话，是不是很难怕自己就是很难走出来这样的角色状况？我觉得一个好演员，你要尝试一些完全不同的角色、戏路，才是好演员。对，你要演什么像什么。是，这个是《南国有家人》的。比如说这个《南国有家人》，这个里面的他是一个银行家，银行家。然后他是从上海到了香港去打拼，当时上海，香港的那个年代，然后去了那边，然后就变成一个银行家。就是算是一个豪门，对，也算。听说在里面还挺花心的嘛。其实他不花心，他虽然有老婆孩子，但是那老婆孩子不是他的。老婆孩子不是，就孩子可以不是他的，就老婆怎么会不是他的？跟刚才可以串联在一起，男人的义气。他帮他大哥照顾老婆孩子。觉得他这大哥是去世了。大哥死了。但是没办法，他对外他不能跟说是我大哥的。因为是大哥的小老婆。所以你把大哥的小老婆作为了自己妻子，给他一个名分，他对外会有一个身份。所以大太太是翁虹演的啊，然后后来还有一段黄昏恋。黄昏恋其实那是他的就真正的爱情，真爱，真正的爱情。黄昏恋的这个女主角是陈怡蓉。对，一开始本来以为是一个简单的年代戏，后来发现其实是里面是有很多应该是很复杂的，所以还是把情谊放在第一位的。为什么？对，张先生。我儿子都比你大了，你以为我要你做我的情人吗？既然你要用这种方式让少文对我死心，不如就做得彻底一点，我也好放心。出什么事了？老板，小少爷不见了。什么？到底是怎么回事？我去接小少爷，但是学校的人跟我说小少爷已经被人接走了。王老板，你果然在这里啊。夏林，你怎么来了？王林今天放学回家的时候说他看到碧林被一辆车接走了，但不是王老板您的车。我上。是王老板，你冷静点，我一个人来，我没通知任何人。先把枪放下。张老板，我让你尝一尝心爱的人被绑架心里是什么滋味。你不要再骗我，傻子都看出来你们是什么关系。王老板，我不知道究竟发生了什么事情，但这是一场误会，我可以发誓你儿子的死跟我没有关系啊。刚刚谢谢你救了我。是你救了我吧。你被带走了以后没有你的消息，我怕银行出乱子，所以先斩后奏做了不少事，你没有生气吧？对于一个为了我被枪指着头还让我先走的女人，我只有爱和感激。今天真不巧，偏偏文豪不在，不然你也不用冒那么大的险跑这一趟。你的事我不会再让任何人替我。
很晚了，我去叫李妈准备客房。今天终于知道那种滋味了，是王老板提醒了我，原来害怕失去自己最心爱的人是这么揪心的一种感觉。先是兄弟的之间的那段故事，然后怎么样的承接家庭，然后又到了父子之间，一定也会有感情纠葛，而且是豪门恩怨。香港的那个年代，对，就豪门恩怨嘛，对。所以这部戏有导说了嘛，这是一部这个叫什么海派味十足和港味十足的，就是讲那个时候可能是比较有那个时代背景的一个故事，对不对？你怎么理解有导这样的一个说法？我觉得他说的有道理，有一点像飘。有点像飘 Gone with the Wind， 有点那种感觉，就是乱世佳人。对，当然这部戏香港拍的应该这种年代戏应该很多，但是在大陆我们拍的这种年代戏，这种香港年代戏基本上是没有。对，那在剧中有两个女主角，一个是翁虹，一个是陈怡蓉，你讲讲跟他们合作的那些有没有什么好玩的东西。翁虹其实我早期就跟她合作拍一部电影，我演她哥哥，后来她常常开玩笑，哎，我终于什么熬出头了，演你媳妇儿了，媳妇儿熬出头了，所以这媳妇儿我还没碰过她，知道吧，戏里面还没碰过她吧。因为比较像有陈怡蓉这种刚刚初来北京拍戏的，我觉得可能之前两个人应该也最早应该有认识吧，有特别照顾这种刚来。我是看怡蓉的戏长大的，怡蓉是在台湾拍偶像剧起来的，对，我们知道，之前也看过她的她的一些戏，那也算了解，但是当时我们在一起合作也没有什么太多的隔阂。那一般我不会去说照顾，那是肯定照顾了。比如说他问啊，比如说焦哥啊，你什么地方可以介绍啊？比如说我要做什么做什么，当然就会去介绍帮他。对，其实焦哥现在我想问一个比较八卦的问题啊，就是大家都知道你是单身，然后戏中这两个女人，在如果是现实中的女人，你会选哪一个？现实生活中，应该都不会选，陈永泰。好直接啊。然后啊，所以你择偶是要有身高标准的。翁虹是我妹妹，怎么可能会选啊？所以你身高要求是多少？还好吧，不要想的。1米7。1米6.67到1米72左右。你知道好像之前好像是我的身高，哎，之前有过这么一个类似70民间的调查，就是说调查这个一般来说在男性心目当中的一种大众情人的一个方向，就女孩的这个普遍的最标准身高就在1米65以上。72以下，因为你知道超出72的话会给男人一种压迫感。哎呀妈呀，就这点优点被我占了。不过现在已经不分什么身高年龄，不分都不是距离。好，其实刚刚说了这么多南国有家人，就是这部戏呢马上要在各大卫视要播出，也希望各位观众朋友呢可以支持我们的焦恩俊大哥，在支持这部新戏。对，就刚刚有说焦恩俊大哥其实除了演戏然后又去参加武林大会，然后其实最近呢又有个新的身份，就是做歌手。我知道其实歌手身份不算新了，我记得大概是2年前还是3年前，那时候是你的第一张专辑，对不对？3年前是 EP， 那是就是第一张专辑是吧？那次的发布会是我主持的，所以我印象特别深刻，因为给我们的感觉，为什么小李飞刀李寻欢他可以唱歌，而且在舞台上表现力其实是我们印象中完全不同的你。那是那一次的机会之后，就是一直其实以来对唱歌这方面很。我那一次也是怎么说？其实我一直喜欢唱歌，然后一直也想留一些好的声音，因为唱歌跟这个演戏截然不同，对，它是要靠声音去传递你的感情，那次是真的是。拍戏跟唱歌是完全没有办法分开。对，我听说好像是推掉了11部戏。这是这一次，就是这一次，这张文森特先生。对，EP 的时候，所以有一点遗憾，因为没有太多的时间去让这个歌曲去宣传，所以就不了了之。所以因此在做文森特专辑这一张唱片的时候，我推了将近15部，后面还有后续。真的舍得吗？说实话，因为我相信这当中应该会有很好的本子。我觉得人生有些舍得不舍得，你要有舍才有得嘛。那么我希望就是说，在一个以一个专业的角度去进军歌坛。对。不管我今天唱的专不专业，但是我希望
自己能给自己一个机会，让自己能从一个专业的角度进去。那推了11部戏，你大概用多久时间来录制这张专辑？大概3到4个月吧。就每天都扎在录音棚里？没有，我是中间还有一些宣传啊，包括我录完第一首歌以后，然后就开始宣传啊，然后跑商演等等，很多活动。对，为什么要选择叫文森特？就 Vincent 是你的，是我的英文名字啊、Vincent 啊。那干嘛用这个？因为其实他是想跟戏剧做一个分割，对、啊，就完全是属于自己。戏剧所有人都知道我叫焦恩俊，对。然后进入歌坛，我希望就是用一个新的身份，耳目一新的让感觉。对 ，Vincent， 我相信熟悉我的朋友也知道我叫 Vincent， 对，所以叫文森，文森特先生。我们现在拭目以待，就来请焦恩俊大哥给我们唱一个这个文森特先生里面的主打歌，给大家唱《云端的天使》，希望大家喜欢。来，掌声有请。一个人静静的听，一双手冷冷的合，云端的天使看到我这样，会不会心痛？于是多了一个你，两个人暖暖的靠，简单的相拥，这就是幸福，再不会单独。就这样一直爱，一直爱，云端的天使看着我。现在也有见识到，就是演员也可以有这方面的爆发。我跟你讲，我觉得其实我不知道别人哈、啊，我觉得男人如果会唱歌，对我来讲就是分可以加的特高。听这种评价开心吗？谢谢。其实我的歌啊，感情会多一点，然后那个专业可能会少一点，那我也会尽量去努力去学习。但你知道，其实现在就越来越多朋友，我们自己私底下聊天啊，就是说我们去听歌的时候，其实不在乎你有多少的转音，有多少的高音，看你有没有真的用心用情去唱。是你自己这整个专辑里面这么多歌，除了刚才唱的这个《云端的天使》，还最喜欢哪一首歌？还有一首《北极星》。北极星、它代表什么？为什么叫北极星？北极星一个是方向的指引。其实这么多年来，我希望给我的。我不称影迷为影迷啊，称他们为家人。我希望给家人留一首好的歌。那现在也用在我的焦恩俊国际音友会的会歌，等于会歌了。因为北极星是一个指引。那这么多年来，我很感谢他们一直守在我旁边，守在我身边，然后跟我去做一些公益的活动、爱心活动等等。所以这首歌不同的意义。我跟你讲，焦恩俊大哥今天要来上节目，我们的微博都已经炸开了。对，就很多人说要申请，要到现场来看你。真的吗？现场不是有3万吗？现场还有10万还在后面，就是在外面等着。装不下，所以只安排了一些人进来。OK。所以他们有很多问题想问你。对，今天我们选取几位朋友的问题哈、那他们不只是可以有幸来提出他们的问题，对，还有机会得到我们这次的最新专辑，好不好？ Okay. 文森特先生可以送给他们。我们来看看大家的问题哈。焦哥刚刚拍完电影，
天衣无缝。接下来会拍电视剧的计划吗？新专辑当中的其他歌曲还会继续拍 MV 吗？最好能透露点，不要保密哟。工作计划目前都有一些商演、一些活动正在参加。嗯，那至于戏的话还在挑。嗯，因为我不能去这么斩钉截铁的告诉大家说我后面是接拍了什么戏。对，有电影有电视都在慎选。MV 新专辑当中还会不会再拍 MV？ 现在首选是北极星。首选北极星还是为影迷着想，对吗？对。好，来我们接着看后面的问题啊。这个问题你来问吧，我已经问过太多了这个。但这个问题我觉得我们一直没有问出正确答案来。对，他一直没说。焦哥现在还是单身吗？肯定的回答你是的。那么个人感情生活是怎么样的？还会考虑再婚吗？好想亲临现场去看看我们帅气无敌的焦哥呢。这还是好关注你的感情生活当中的你。我也很感谢所有观众朋友对我的这些支持跟这个关怀啊。感情生活我想是两个人的事，如果要碰到的话当然再婚是肯定的嘛。怎么样去，其实我是很居家的你知道吗？我这除了工作大家就看荧光幕上发光发亮，其实我私底下就是很一般很一般的。你平时在家里都干点什么？打扫家里啊，煮煮菜啊，煮煮饭啊什么的。你会不会特别渴望那种就是家庭生活，那种家庭小家的感觉？当然我特别希望就是说早上九点朝九晚五的那种生活，我每天回家都可以跟家人聚在一起。但是没办法，你不能选一行怨一行。其实刚才说到了居家方面的问题哈，今天我们节目当中的一个主题当中呢也是要聊到收纳。是，说到收纳，我不知道特别会居家的焦哥你会收纳吗？会收拾房子吗？平时怎么去收纳？首先啊，我们家里最大的东西就是床啊、沙发啊，然后盖的就是棉被啊、被单。那我首选我会选一张床，可以掀开的，就一定它是可以储物的。掀开它，下面可以储物啊。然后买那个吸尘器，然后那种收纳袋儿啊，可以把厚重的棉被放进真空抽的那种，所以能节省空间。嗯，充分利用家里的空间。但你知道其实对于很多人来说，不只是对于男士哦，可能很多的女生她们面对收纳面对家庭的时候自己会有很多很多的疑问，所以今天我们来一起请来专家好好聊一聊这方面的问题，好不好？好，现在让我们有请时尚家居生活方式编辑吴明和 HOLA 特丽和乐资深软装陈列设计师赖维国，有请二位。有请二位，欢迎。时尚健康。大家好，我是杨幂。大家好，我是李晟。大家好，我是李克勤。我是陈子涵。Hello， 大家好，我是爱戴。大家好，我是杨哥。我是任贤。您现在收看的是时尚健康。你可以登录时尚旅游网站，下载旅行攻略，分享旅行图片，找到志同道合的旅友。你还可以免费下载时尚旅游电子杂志，我们还为你提供实用有趣的旅行资讯类电视节目。时尚旅游，旅行开始的地方。时尚健康自2000年创刊以来，持续引领中国健康时尚风潮。作为中国健康生活杂志领导品牌，已成为可以读的健康、可以看的健康、可以玩的健康，您的全方位健康生活伙伴。时尚健康带您走进健康最时尚时代。时尚健康栏目招商热线：1369315-1877。其实说到收纳这个词，因为我们平时都是经常说收拾家里收拾家里，但是说到收纳这个词好像是近两年才流行起来这个词的。对，收纳呢其实在我们家居设计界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话题。在普通人看来呢，可能收纳就是收拾东西，把东西放到比如说放到柜子里面或怎么样的。但是其实呢，完整的收纳概念呢，它可能包括要在你的空间里面去善于发现空间，去利用空间，然后呢还有就是说会把物品进行分类，之后呢以一个美观的形式把它呈现出来。然后特别关键的一点呢，就是说你需要在找这用这件东西的时候要能把它很容易的找出来，然后或者是在收纳的地方是不是要拿个小条写一下里面有什么。这点是更好的一种方法了。现在的年轻人嘛，他们见到什么喜欢他就一定要买到家里来。
回家放不了。对，所以这种情况之下，收纳可能就变得越来越重要了，一定要想方设法把自己喜欢的东西都把它收纳好。对，所以其实今天我们也特别想知道，就是收纳和生活当中这个健康有没有什么关系。对，收纳和健康是有关系的。首先呢，就是一般我们收纳的时候呢，会把某一样东西，比如说放到盒子里面呀、或者放到柜子里面，这样的话呢，灰尘就被遮挡住了。然后还有一种呢，还有一个好处就是说，收纳的时候我们肯定会把物品进行分类。比如说内衣和袜子啊，不要放在一起。然后在卫浴间里面呢，你的梳子和你的牙刷肯定应该有不同的摆放的位置。这样呢，就是平时一些可能会忽略掉的那种卫生方面的小习惯啊，这样就可以给它避免掉。然后还有就是你刚才提到的这个，就是想要某一样东西然后找不到的这种情况之下，肯定会心情很急躁。这是我最恨收纳的。对对对，非常恨心里当时。但是其实完美的收纳呢，就是需要它，比如说东西不只是不需要的时候就要消失掉在眼前，然后需要的时候呢，它就能够第一时间马上出现在你的面前，这是最完美的收纳。我觉得你说的简单，真的一般人做起来可能没那么容易。今天其实我们既然说到收纳哈，我们也走进一位观众的家里去看一下，看看他是怎么收纳的。收拾房间到底是不是个学问，我们今天一起来看一看吧。周四九组特意邀请了时尚家居的生活方式编辑吴蜜到我们时尚健康的一位幸运观众家里，和我们一起研究收纳这门学问。这个就是我们幸运观众家里的卧室了，哇，看上去还真是整齐呢，也很宽敞呢，看来是由为了我们的拍摄特地收拾过的吧。这样的卧室还有什么要收拾的吗？这是我们一位幸运观众的家，看他的卧室里看起来非常的整齐，但是实际上也有一些收纳的问题，比如说这个衣柜，打开看一下，看起来也挺整齐的，可是实际上在你拿取衣服的时候就会发现问题了，比如说上面裤子全部是叠放的，如果抽取其中的某一条，其他的裤子可能就会变得褶皱。还有这里挂着的衣服，男和女用的衣服并没有分开，而且长和短的衣物也没有分开，像这些长裙已经流露在了外面。一个小小的衣柜就有这么多的问题，那专家有什么好方法呢？现在我们先来解决裤子的收纳问题，这里我给大家推荐两个工具，它是两种收纳箱。这款收纳箱呢，它可以折叠，而且前面呢还有一个窗口，你在不用打开盖子的情况下就能看到里面装的是什么东西。这里还要向大家推荐一款整理箱，它的好处就是除了可以上开盖以外，还可以在前侧开盖，而且前方也有一个窗口，可以看到里面存放的东西。收裤子的时候还有一个方法可以向大家推荐，就是你可以用打卷的方式把裤子卷起来，然后放到整理箱里面。这种方式不仅比叠放裤子的时候可以多存放很多条，而且在拿取的时候也非常方便。好了，现在我们就开始继续整理我们的裤子。哇，原来收纳箱还有这么多种类，这么多功效的呢。也是卧室一个收纳的难点，女孩子用的东西比较多，比如说像这些化妆品摆在桌面上非常容易落上灰尘，还有像这些小饰物如果单摆在这里的话也会显得很凌乱。专家提示，梳妆台上的化妆品是最容易被灰尘和尘螨污染的，所以选择正确的收纳工具才能让我们又美丽又健康哦。下面为大家介绍几款梳妆台使用的收纳工具，比如说像这个盒子可以用来收纳女生用的睫毛膏，还有像这一款，它是收纳零碎物品的最佳武器。看这款收纳盒外观长得很漂亮吧，它可以用来收纳我们平常经常能用到的首饰。收纳不仅是为了桌面更加整齐，而且还是要为了干净卫生。像平时经常能用到的棉花棒可以放在这样有盖的盒子里面，把盖盖上，这样就不会落上灰尘了。还有类似于像隐形眼镜这样需要一个干净的环境存放的物品，也可以放在这样透明的盒子里面。在卧室里，我们经常会用一些这样木质的小柜子来放贴身的衣物，像这样的家居服一般情况下都会平放在这里，其实很容易落上灰尘。这样的抽屉没有任何的内分隔间，用于放袜子或者是内衣的话都非常凌乱。
而且像这样木质的抽屉呢，有的时候如果没有经过特殊的处理，可能会生虫子。这同样是收纳衣物的，差距咋就这么大呢？这一个整理箱居然就能完成这么多收纳任务，真是太惊人喽！床头的整洁可是直接关系到我们的身体健康的。卧室的床头也是一个比较容易凌乱的地方，特别是在睡前，有很多物品都需要摆放在这里，所以我们需要找寻到一款强大的工具来帮助我们把这里变得干净整齐。看看，经过我们老师的巧手，哇，真的是好整洁呢。实验证明，巧妙的收纳能让房间变得更加整洁，减少灰尘等有害细菌的堆积，整洁的环境还能够让人的心情舒畅。小收纳大学问，你学会了吗？也挺大的，对，所以赖老师刚才看完这个整个画面之后，你有什么好的建议给他？其实我觉得收纳其实非常简单，因为有大概有四个步骤，跟大家分享。好，一个是向上收纳吧，向上，对，也就是说我们有很多衣柜啦，或者一些衣橱上面可以摆。再来就是向下收纳吧，哎，猜一下向下是往哪里？应该很简单，就像教官刚刚说的床底下，对，还有沙发，好，只要下面有空间都 OK。那还有逃避式收纳吧，就是我们现在看到的，塞起来看不到就好了。还有一个是面对式收纳吧。面对式，什么是说面对式呢？像我们去出国旅游，很多艺术品或什么的太多，可是你轮番上阵，也就是说同样风格，例如说巴厘岛跟非洲的原木可以摆在一起。哎，你就可以把它摆在现场，不用再收起来。可是如果有些东西你舍不得，可是你先舍弃，然后一个礼拜后再拿出来，例如说你去法国凡尔赛宫看到精致陶瓷，哎，陶瓷系列的就摆在一起，也就是说它可以展示，但是又不一定占你的空间。所以这四个方式可以选择。就是像刚刚那个观众的家里不是有很多衣服吗？我就是如果像是像这样的这种 jacket 这种形式的，我会在一个衣架上挂好多件，然后有时候就找不着，对，就特别麻烦。对，这是我们经常会做的。而且你说刚刚说的那个赖先生说的那个向上收纳法也是，就是你往上放了以后，你有时候因为我们没有，毕竟没有柜子那么高，然后上去一拽下来好多条，那样。对，其实有一个重点就是你需求的程度，例如说春夏秋冬一年四季需要使用的东西都不一样。例如说，哎，现在叫春夏，所以你把秋冬的东西拿上去。可是也许有一些早晚温差的问题，比较厚的薄衫，哎，你就要常常摆下来。也就是说，看你的方式，如果半年以上不用的，就堆在上面；可是常常使用的，在中间，哎，那需要常使用可以摆下面，可以用这样的方式来做调整。说到收纳工具呢，这样我们先来看一段小片，来了解一下具体都会有哪些使用的工具。其实，在收拾换件衣服的时候，也要讲求一定的逻辑性。比如说，男士的衣服还有女士的衣服最好能够分开放，这样找起来会方便一些。还有像这种长款的衣服，最好也能给它找一个更加适合的地方。这样的衣架呢，其实它不适合挂件的衣服，因为这里的处理可能会造成衣物的变形。下面向大家介绍几款比较好用的衣架。首先来看这一款，它这里有一个防滑的设计，在挂女士衬衣的时候就不会滑落了。这一款衣架呢，可以用来挂男士的西服。它这里有一个可以调节宽度的按钮，这样在挂西服的时候呢，就不会造成衣物的变形，而且底下呢还可以挂一条男士的西裤。这一款是刚才那一款的进阶版，不仅可以挂衣服、裤子，这里还可以挂领带，还有最后一款，大家看，它是一个衣架吗？你可以猜一猜，它的功用到底是什么？好，现在我们现场摆了这么多东西，老师，这是风火轮吗？这是，大家看一看，是什么？你这有想象力，把它猜成了风火轮。焦大哥觉得这是什么？这是衣架。然后下边这钩呢？钩
勾裙子啊，勾什么，勾围巾啊，皮带啊。可是那么拿是，我要是如果这么挂呢？是这么挂还是应该这么挂？这么挂都行啊，这样是可以撑上面的。比如说有一些会滑肩的东西就可以。哦，对对对对对，对不对？我觉得焦哥的想法很好，但我不知道具体这么用可不可以。其实他也可以当飞镖。我觉得我完全可以去做家居产品的设计师了。焦哥说的完全正确。嗯，这个衣架呢，它就是有两种功用。像这样挂的时候呢，就可以挂我们的衬衣啊一类的东西。然后把它转过来的话呢，可以挂女士的吊带的衣服，这样肩就不会挂过了。你们注意看了吗？这上面还有防滑。防滑。对，是的，这个小设计非常的贴心。现在向大家推荐一款非常强大的鞋子收纳工具，它是可以拆装式的，你可以根据自己的空间大小来决定它的高度还有宽度。使用它呢，你可以省去鞋盒，直接把鞋子放在这里，一目了然。在这款鞋柜的每一个格子里面都配备了这样一个板子，大家猜猜看它的功能到底是什么呢？好，大家猜一下这片东西跟盒子有什么关联呢？这个应该是门了。哎，太厉害了，完全答错，完全答错了。错了哦、再下一个。哎，感觉也蛮有合逻辑的，可是还是不对，叫大哥。是不是这样子可以架再架？哎，这不是耶，这还有一个这个夹子。嗯。哎，哎，可以放。哦，我知道了。嗯。就是你写一张纸，然后这里面是什么？太棒了，还是答错了。给他开发了一个新的。或者就是热的时候可以三的。所以老师他到底是做什么的？我觉得这个太习惯，而且每个格子里都有一个，对不对？对对。这是我们收纳最重要，就是一物多用。那小空间变成大功用，那也就是说一个空间变两个空间，两个空间变三个空间。隔层嘛。我刚刚说了隔层，对啊，你好聪明哦，是，其实是的，是啊，但是呢，还有一个基本的，就是例如说我们家里有这个鞋盒，按照你的空间大小来摆放，鞋子摆进去，嗯，然后 OK， 扣在上面，哦，上面一双，下面一双，对，其实你刚才的方法是用对了，只是你扣的地方不对。隔层它是这样，隔在这里，哦，你看到这个你就脑筋就突然转到另外一方向。哦，所以你看它侧面看就是，而且这个它非常适合收纳，就是女士的高跟鞋，因为你看它这里的高度非常的高，对，高对，哦，所以焦哥像你家里也会有这种。就别人可能会意想不到的一些小东西吗？焦哥会放每一把刀放进去，没有，一会儿打包哈，就送给我们嘉宾好了，是不是？哎，两位老师再总结一下，在整个的收纳和储物的过程当中，我们还应该有哪些特别应该要注意的地方？嗯，好的，其实在收纳的时候，其实大家要知道一个重点，就是你要收纳什么东西，嗯，对吗？因为什么样东西它有不同的特性，那你要摆到什么样的位置？嗯，比如说我们女孩子喜欢的羊毛衣，你就必须要收纳在那个我觉得要有通风的地方，所以有时候会塑料袋或者塑胶盒，它非常不适合，因为它需要透气。所以有一个叫做藤篮，什么藤篮？就藤编的篮子，哦，藤编的，它有盖子，哎，那灰尘不容易进去，也透气，所以这些羊毛或是皮革的东西就不会因为这样子密封而发霉啊。对，所以基本上要看到方你的衣服的方式再做收纳的整理。对，这是赖老师的意见，吴老师呢？我觉得就是说收纳的时候呢，首先你要保持一个好的心情，不要说一看到家里有很多的物品，然后你首先就自己太重要了，对对对，然后你其实通过就是在慢慢收拾整理物品的过程当中呢，可能你就能够发现自己的一些生活习惯，然后还有自己的一些喜好，通过这个呢，你可以找到适合自己的收纳工具。嗯，我觉得就是适合的收纳工具是非常重要的，比如说像这样的鞋架，它能让你就是说收纳工作事半功倍。焦哥怎么样？听了这么多，是不是回去收纳应该又不在话下了？还行，但是我在考虑这个会不会进灰尘，还是会有考虑的点，对吗？对吧？基本上其实鞋盒它要透气，我想很多东西都有它的优缺点，但是鞋盒跟鞋柜一定要透气为优先。是，但是其实鞋子你会去擦拭它，嗯，那方便去擦拭的这个基本的这个架构是比较重要的。嗯，对。好，谢谢两位老师给我们讲这个有关收纳的知识。接下来有请董老师来给我们做美食了。欢迎董老师，欢迎。大家好。哇，董老师今天要带美食给我们喽。啊，对，今天是做比较日式的一种风味。其实在日本的料理来讲，它这一道菜是非常的功夫的菜。功夫的菜。对。哦。就它只是一个那个鸡蛋卷。哦，又是鸡蛋卷。对，它就叫玉子烧。所以今天呢，我教大家在家里自己就可以做非常非常棒，一模一样的。太棒了。OK。好。OK。好。首先呢，要打蛋。那就请焦哥，没问题，几个？全部。
哎，焦哥打鸡蛋跟你一样。对，单手。对，大侠都是这么打。一只手的。对。好，我们这边在切葱花。对。是要不要这个白色的部分是吧？哎，白色部分先不要。哦，不要白色部分，是把绿色的切了。对，打蛋。焦哥最拿手的菜是什么？红烧狮子头。哦，真的。这很难。荤菜呢？我娘教我的。哎呀，谢谢谢。哎，所以焦哥真的是会做的人，对不对？在演艺圈已经早就已经有传闻，焦哥帮我打好的蛋里面就加点那个玫瑰盐，其实它很简单，但是它不容易啊，不容易。它不容易在哪呢？不容易在，就是我讲的，就是它煎的时候它不能煎到焦啊，要控制火候很重要。对，然后里头加一点油，放点好一点的油，对，橄榄油。OK。好，我们就是把所有的蛋就先放下去。嗯，你只要把火烧开了中火，特殊的，这不是卷寿司的那个吗？对，我们利用这个来做，来做蛋卷。老师，我是一直火不要停吗？对，一直火不要停。哦，现在有一些成型的蛋块在里面，因为它是绝对不能焦。哦，因为这样就不让它焦。对，因为它一烧焦的话，它这个做出来就不对。你看董老师的那个手法是这边是在画圈，然后这边反着，特别的练平衡能力，对不对？不，这边画方格，这边画圈。没有这边走。好，当快离步的时候，你要把火力关到中火，这很重要，千万还有一点点生的，粘的时候，然后我们就把它放在。哎，这样不会粘在椅子上吗？不会。弄好之后，你不要就是整堆的都没有关系。嗯。然后你就利用这个帘子。把它卷起来，好，你它会滋会出来，对，没有关系，你就稍微慢慢的压，慢慢的压。如果家里没有这个帘子，其实用这个那个锡箔纸，锡箔纸也可以，锡箔纸那个汤就会顺着两边流出来了。对，那没关系，它这边还是会流，对，就让它流没有关系。好，接下来我要做它的汤汁，一般的那个矿泉水，嗯，好，所以让它烧开，嗯。那里头你就加这个日式的柴鱼酱油啊，柴鱼酱油。好，对，所以我们还是要加一点，也加点盐。好，你看它这边都会跑出来，对不对？让它定型。接下来我就要开始准备要装盘了。嗯，这么快？对，其实它很快。这时候我们的这个柴鱼片，柴鱼片要煮一下。对。关火，让它倒过里面，放一下，不要煮开，因为煮开的时候它柴鱼会变成苦。哦，好，在这时候我们汤汁好了，汤汁完了之后，我们必须要过滤一下，基本上让那个柴鱼片再咸一点，就煮的那个，对，基本上这柴鱼片就不用啊，不用了，对，只要汤，只要汤，我们这时候就可以把它，哦，成型了，它就成型，哎，上面还有纹路，对，哎呦，真好玩，然后你就可以把它，很嫩呢。看着像鸡蛋豆腐，有点像鸡蛋豆腐，对不对？这个家里在家里都可以这样子做，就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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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简单，感觉到它非常嫩，嗯，因为它完全都没有焦。OK， 然后接下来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汤汁。其实鸡蛋真的有好多做法，嗯，用别的鱼可以吗，董老师？啊，用别的鱼不行，是不是就没有那种日本料理那种味道了？对，好，当然最后的摆盘还是要有的。就你知道两根葱的搭配，除了打叉之外还有什么？要不然是个对号。好，可以平行啊，等号。这就给我们的焦哥，谢谢。对，这给你。这好，谢谢董老师。我是要那个特别加料的那个。对，等一下我要知道你那个的味道哈。我们可以吃了吗？可以。我想先喝口这个汤。你先喝口汤。但是这个蛋挺筋道的，不是那种软软的。很简单，在家里很轻松就可以做出很日式风味的这个料理。这个特别适合我们就晚上这个时间看节目的朋友，把它作为夜宵来吃。对对对对，又不会热量特别的高，但是你就可以吃饱它。关键很快很方便，很快很方便了，很简单，嗯，很轻松，非常好吃。看一下表情，真的是很好吃。嗯，饿了吗？真心的啊，好，谢谢董老师，谢谢。决定了去做，喝一点点红酒，俘虏了他的芳心，觉得自己很幸福，脑子就是黑的。这里用最权威的健康解答，头痛，胃疼。这里用最健康的美食料理，这里用最高端的健康杂志导读，一次尽在时尚集团。
团联手星海卫视，独立首档高端健康服务类栏目《时尚健康》。让我们看一下本期的《时尚健康》杂志都有哪些新鲜的内容。现在呢，夏天到了，其实说到这个季节呢，可能是很多人最向往、想要出去度假的时候。对，说到度假，你最爱去哪里？我觉得夏天一定要去有水的地方比较凉快，所以一定首选是海边。可是你知道要去海边的时候，大家就会备很多的行李，因为你别看虽然地方很简单，它只是一个海边，但你知道在那个时候你必须要美美的，比如说女孩子太阳帽、太阳镜、防晒、防晒一定都是少不了的，对不对？比基尼啊，对，比基尼也是最重要的。可是你知道就是大家在选比基尼的时候，我就听到身边有很多女朋友会跟我反映说很难去挑选出来最适合她的一套。为什么呢？因为她不知道哪一套比基尼会是在整个沙滩当中最抢眼最时尚的那一套。好，如果有问题的话没有关系，因为本期的时尚健康将要推荐给大家一些度假的单品，让你轻装上阵，甩掉大行李的烦恼。好，以上就是本期时尚健康的全部内容，再次感谢各位的收看。是的，而且大家不要忘记了在微博上跟我们来互动，每一期我们都有丰厚的奖品要送出来，所以呢，我们跟鞭策在这里跟大家说，我们下周见，下周见。